这小姑娘没事，我教你。这鱼是提前杀好的，今天做个汤头鲤鱼，先给它开个刀花，然后给它腌制一下。刀花已经打好了，放点盐腌制。没有料酒的，倒点白酒。好了，腌制半个小时，放一勺淀粉，一勺面粉，再放一勺。开始调浆糊了，面糊。倒点油，鱼炸一下子。今天这个鱼大的吧？嗯。裹上面糊，等一下好炸。这鱼要炸两次，再炸一次。姜。番茄酱多倒一点，醋也多倒一点，那你再放点，放点红糖。天天红了好吃鱼。